周易，肝，肝源亨利贞出九乾隆，勿用九二见隆在田里，见大卵九三君子终日肝肝细涕，若力无救九四或月在渊，无救九五飞龙在天力，见大卵上九亢龙有悔，用九见群龙无首疾窜，曰大灾肝源万物滋始，乃统天于情与诗品物流行，大明中十六位时辰，时辰六龙以御天干道变化各正性命，宝和大和乃力真守出数物万国贤名相，曰天行健，君子以自强不息，乾隆勿用阳在下也，见龙在田得师谱也，终日干干反复道也，或月在渊静无救也，飞龙在天大人造也，亢龙有悔盈不可久也，用九天德不可畏守也。文言曰远者善之长也，亨者家之惠也，利者义之和也，真者事之干也，君子体人足以常人，家惠足以合理，利物足以合义，真物足以干，是君子行此四德者。故曰甘源亨利贞出九，曰乾隆勿用何谓也，子曰隆德而已者也，不亦乎事不成乎名，顿事无闷，不见事而无闷，乐则行之，忧则为之，却乎其不可拔，乾隆也。九二曰见隆在田利，见大卵何谓也，子曰隆德而正中者也，庸言之性庸行之景，贤且存其诚，善事而不乏德，薄而化义，曰见隆在田利，见大卵君德也。九三曰君子终日干干细涕，若力无咎何谓也，子曰君子敬德修业，忠信所以敬德也，修辞立其诚所以居业也，知至至之可与积也，知忠忠知可与存义也，是故居上位而不骄，在下位而不忧，故干干因其时而替，虽为无咎以九四曰或月在渊无咎何谓也，子曰上下无常非未邪也，进退无恒非离群也，君子敬德修业欲及时也，故无咎。九五曰飞龙在天力，见大人何谓也，子曰同声相应，同气相求，水流失火就造云从龙风从虎，圣人作而万物睹，本乎天者清，上本乎地者清，下则各从其类也。上九曰亢龙有悔何谓也，子曰贵而无位，高而无名，贤人在下位而无俯视，以动而有悔也。乾隆勿用下也，见隆在田时舍也，终日干干行事也，或月在渊自是也，飞龙在天上至也，亢龙有悔穷之灾也，干元用九天下至也，乾隆勿用阳气潜藏，见隆在田天下闻名，终日干干与时偕行，或月在渊，干道乃隔飞龙在天P.G. 二，乃谓呼天德，亢龙有悔与时偕及，甘源用酒乃见天则甘源者始而亨者也，力真者性情也，甘始能以美丽立天下，不言所立大以灾，大灾甘乎刚健，中正纯粹，精也六爻发挥旁通情也，时辰六龙以御天也，云行与诗天下平也，君子以诚德为行，日可见之行也，前之为言也，隐而未见行而未成，是以君子服用也，君子学以具之，问以辩之，宽以居之，仁以行之，亦曰见龙在田利，见大人君德也。
九三重刚而不中，上不在天，下不在田，故干干因其实。而替虽为无，就以九四重刚而不中，上不在天，下不在田中。不在人故，或知或知者已知也，故无咎夫大人者矣。天地何其德与日月何其明与四时何其序与鬼神何其吉凶仙。天而天福为后天而奉天时天且福为而况于。人乎况于鬼神乎抗之为言也之进而不知退之存而不知亡。知得而不知丧其为圣人乎知进退存亡而不失。其正者其为圣人乎？坤。坤元亨利聘马之真君子有攸往先猊后得主立西南。的彭东北丧彭安贞及彖曰至哉坤元万物滋生乃。顺承天坤后载物得和无江寒红光大品物贤亨聘马的类。行的吾将柔顺利真君子忧行先迷失道后顺的长。西南的彭乃与类行东北丧彭乃中有庆安贞之极应的吾将。相曰地势坤君子以后得载物出六女双兼兵至。相曰女双兼兵因使宁也训至其道至兼兵也六二直方大。不习无不利，相曰六二之动直以方也不习无不利。的道光也六三韩张可真或从王室无臣有忠，相曰韩张可真以时发也或从王室之光大也六四阔囊无救无。欲相曰阔囊无救胜不害也六五黄长元即相曰黄长元。即文在中也上六龙战于野其血玄黄相曰龙战于野。其道穷也用六力永真相曰用六永真以大中也文言曰坤至柔而动也刚至静而得方后得主而有常含万物。而化光坤道其顺乎成天而实行积善之家必有余庆积不善。之家必有余殃臣是其君子是其父非一朝一夕。知故其所由来者见以由变之不早变也亦曰履双兼兵至盖。言顺也直其正也方其义也君子敬以直内义矣。方外尽义利而得不孤直方大不习无不利则不宜其所行也。因虽有美韩之以从王室福感成也地道也七道。PG3 也成道也地道无成而待有中也天地变化草木翻天地壁。贤人隐逸曰阔囊无咎无欲盖严谨也君子黄中通。理正位居体美在其中而畅于四肢发于事业美之至也因。宜于阳必占位其贤于无阳也故称龙焉犹未离其。类也故称血焉夫玄黄者天地之杂也天玄而地黄。豚。豚元亨利真物用有攸往利见侯彖曰豚刚柔实交。而南生动乎险中大亨真雷雨之动满盈天造草内移。见侯而不宁相曰云雷豚君子以经纶出九盘环利居真。利见侯相曰虽盘环至行正也以贵下见大的名也六。二豚如战如乘马般如匪寇构女子真不自十年乃自相。约六二之南城刚也十年乃自反常也六三即入吴。余为入于林中君子己不如舍往令相约即入吴于以从情。
也君子舍之往令穷也。六四乘马翻足求垢往极，无不立相曰求而往明也。九五屯其高小真及大真凶，相曰屯其高师未光也。上六乘马翻足气血连如，相曰气血连如何可长也。猛蒙亨匪我求同盟，同盟求我出事告，再三独独则不告。力争彖曰蒙山下有险，险而止蒙，蒙亨以亨行时中也。匪我求同盟，同盟求我致应也，出事告以刚中也，再三独独则不告。独蒙也，蒙以养正圣功也。相曰山下出权，蒙君子以果行欲得出。六发蒙利用行人用说治故以往利，相曰利用行人以正法也。九二包蒙及纳父及子客家，相曰子客家刚柔洁也。六三勿用取与见金夫不有功，无忧利相曰勿用取与行不顺也。六四困蒙令相曰困蒙之令独远时也。六五同盟吉相曰同盟之吉顺以训也。上九吉蒙不利未扣利欲扣，相曰利用欲扣上下顺也。虚虚有福光亨真吉利射大川，彖曰虚虚也，显在前也。刚健而不陷其意，不困穷以虚有福光亨真吉未呼天，未以正中也。立设大川往有功也，相曰云上于天虚君子矣。饮食宴乐出酒，虚于交利用恒无咎，相曰虚于交不犯难行也，利用恒无咎，未失常也。九二虚于杀小有言终极，相曰虚于杀眼在中也，虽小有言以终极也。九三虚于泥至寇至，相曰虚于泥灾在外也，自我至寇尽胜不败也。六四虚于血出自血，相曰虚于血顺以听也。九五虚 PG 四于九十真吉，相曰九十真吉以中正也。上六入于血有不素之客三人来进之中极，相曰不素之客来进之中极，虽不当位为大师也。宋宋有福至替中极中兄弟见大人不利射大川，彖曰宋上刚下险，险而见宋，宋有福至替中极刚来而得中也，中兄宋不可成也。利见大人上中正也，不利射大川入于渊也，相曰天与水为行，宋君子以做事谋使出。六不勇所事小有言终极，相曰不勇所事宋不可长也，虽小有言其便明也。九二不克宋归而孤，其一人三百户无审，相曰不克宋归不篡也，自下宋上患至多也。六三十九得真利终极或从王室无成，相曰十九得从上极也。九四不克宋父即命于安贞吉，相曰父即命于安贞不失也。九五宋元吉，相曰宋元吉以中正也。上九或西之盘带中朝三尺之相曰以宋受福亦不足敬也。师师真仗人及无咎，彖曰师重也，真正也能以重正，可以望以刚中而应行险而顺，以此独天下而民从之极。又贺就以相曰地中有水，师君子以容民处众。初六师出矣律否臧兄，相曰师出以律师律兄也。九二在师中极
吴舅王三希命相约在诗中集成天宠也。王三希命怀万方也六三师或于师兄相约师或于师大无功也六四师左次无咎相约左次无咎为师长也六五田有情立直言无咎长子率师弟子于师真兄相约长子率师以终行也弟子于师使不当也上六大君有命开国臣家小人物用相约大君有命以正功也小人物用必乱方也彼及袁氏袁永贞无咎不宁方来后夫兄彖曰彼及也彼辅也下顺从也袁氏袁永贞无咎以刚中也不宁方来上下应也后夫兄其道穷也相曰地上有水彼先望以见万国清诸侯出六有福彼之无咎有福迎否中来有他吉相曰彼之初六有他吉也六二彼之自内真吉相曰彼之自内不自失也六三彼之匪人相曰彼之匪人不亦伤乎六四外彼之真吉相曰外彼于贤以从上也九五显彼王用三驱师前秦一人不戒吉相曰显彼之吉为正中也舍逆取顺师前秦也一人不戒上始终也上六彼之无首凶相曰彼之无首魔所终也小处 PG 五小处亨密云不与自我西交彖曰小处柔的位而上下应之曰小处见而训刚中而至行乃亨密云不与上往也自我西交师未行也相曰风行天上小处君子以一文得出九复自道何其就吉相曰复自道其一吉也九二千复吉相曰千复在中亦不自失也九三余说服夫七反目相曰夫妻反目不能正视也六四有福写去剔出无咎相曰有福剔出上何至也九五有福鸾如父以其邻相曰有福鸾如不独父也上九既与既处上得载父真立月己望君子真凶相曰既与既处得积载也君子真凶有所疑也吕吕虎尾不系人亨彖曰吕柔吕刚也说而应乎干事以吕虎尾不系人亨刚中正吕地位而不就光明也相曰上天下则吕君子以便上下定名至初九速吕往无咎相曰素履之往独行愿也九二履道坦坦悠人真吉相曰悠人真吉中不自乱也六三鸟能是否能履履虎尾系人兄五人位于大君相曰鸟能是不足以有名也否能履不足以与行也系人之兄位不当也五人位于大君至刚也九四吕虎尾素素中吉相曰素素中吉至行也九五绝吕真立相曰绝吕真立位正当也上九是吕考详其炫元吉相曰元吉在上大有庆也太太小往大来吉亨彖曰太小往大来吉亨则是天地交而万物通也上下交而其志痛也内阳而外阴内见而外顺内君子而外小人君子道长小人道消也相曰天地交太后以才成天地之道辅相天地之仪以左右名
初九拔毛如以其会真吉相曰拔毛真吉志在外也久。二包荒用缝合不暇于彭王的上于中行相曰包荒的上。于中行以光大也久三无平不卑无往不复坚贞无旧物。续其福于时有福相曰无往不复天地纪也六四翩翩。不复以其灵不戒以福相曰翩翩不复皆失时也不戒以福。中心愿也六五帝以归背以止元吉相曰以止元吉。中以行愿也上六臣赋于皇务用师自意告命真令相曰臣。赋于皇其命乱也。否。否之匪人不立君子真待往小来患曰否之匪人不立君。子真待往小来则是天地不交而万物不通也上。下不交而天下无邦也内阴而外阳内柔而外刚内小人而外君子。小人道长君子道消也相曰天地不交否君。PG 六子以简得辟难不可容以露出六拔毛如以其会真吉亨相。曰拔毛真吉志在君也六二包成小人及大人否亨。相曰大人否亨不乱群也六三包修相曰包修位不当也。九四有命无咎愁离指相曰有命无咎志行也九无休。否大人及其王其王系于包丧相曰大人之吉未正当也。上九亲否先否后喜相曰否终则亲何可长也。同人。同人于也亨利设大川利君子真彖曰同人柔的味的。中而应乎干曰同人同人曰同人于也亨利设大川。干行也文明以见中正而应君子正也为君子未能通天下之志。相曰天与火同人君子以类足便悟出九同人。于门无咎相曰出门同人又谁咎也六二同人于宗令。相曰同人于宗令道也九三芙蓉于莽身其高龄三岁不。心相曰芙蓉于莽狄刚也三岁不心安行也九四成其庸。福克攻吉相曰成其庸亦福克也其吉则困而反则也。九五同人先豪跳而后笑大师客相遇相曰同人之先以忠直。也大师相遇言相客也上九同人于交无悔相曰。同人于交至未得也。大有。大有元亨彖曰大有柔的尊位大中而上下应之曰大有。其德刚健而文明应乎天而实行是以元亨相曰。火在天上大有君子以恶恶扬善顺天修令出九无交害备。就兼则无咎相曰大有出九无交害也九二大车矣。载有攸往无咎相曰大车矣载机中不败也九三公用亨。于天子小人福克相曰公用亨于天子小人害也九四。匪其朋无咎相曰匪其朋无咎明辨者也六五绝福交如。微如吉相曰绝福交无性以发至也微如之吉亦而无。背也上九自天佑之吉无不利相曰大有上吉自天佑也。谦。谦亨君子有中彖曰谦亨天道下济而光明地道卑而。上行天道亏盈而益谦地道变盈而流谦鬼神害盈。
而服千人道恶淫而好谦谦尊而光卑而不可于君子之中也相。曰地中有山千君子以头多一寡称物平师出。六千千君子用涉大川及相曰千千君子卑以自牧也六。二名千真及相曰名千真及中心得也九三劳千君子。有中吉相曰劳千君子万民福也六四无不利为千相曰无不利为千不为则也六五不复以其灵利用轻伐无批之七不利相曰利用轻伐真不服也上六名千利用行师真意国相曰名千至未得也可用行师真意国也玉玉立见侯行师彖曰玉刚硬而至行顺以动玉玉顺以动故天地如之而况见侯行师乎天地以顺动故日月不过而四时不推圣人以顺动则刑罚轻而民服欲之时亦大以灾相曰雷出的愤欲先望以作乐崇德因见知上帝以配祖考出六名玉凶相曰出六名玉至穷凶也。六二戒于时不终日真吉相曰不终日真吉以终正也。六三虚欲毁持有毁相曰虚欲有毁位不当也九四犹豫。大有德物以朋和簪相曰犹豫大有德至大行也六五。真吉恒不死相曰六五真吉成刚也恒不死终未亡也上六名欲成有余无咎相曰名欲在上何可长也随随缘亨利真无咎彖曰随刚来而下柔动而说随大亨真无咎而天下随时随时之意大以灾相曰则终有雷随君子以相会入宴席出酒官有余真吉出门交友公相曰官有余从正吉也出门交友公不失也六二细小子失丈夫相曰细小子服奸语也六三细丈夫失小子随有求得利居真相曰细丈夫至舍下也九四随有获真兄有福在道以名何咎相曰随有或其义兄也有福在道明公也九五福于家吉相曰福于家吉为正中也上六居系之乃从为之王用亨于西山相曰居系之上穷也故古元亨立设大川先甲三日后甲三日彖曰古刚上而柔下训而止古古元亨而天下至也立设大川往有是也先甲三日后甲三日中则有使天晴也相曰山下有风古君子以证明欲得出六干父之古有子考无咎立中吉相曰干父之古亦成考也九二干母之古不可真相曰干母之骨的中道也九三干父之骨小有毁无大咎相曰干父之骨中无咎也六四欲父之骨往见令相曰欲父之骨往未得也六五干父之骨用欲相曰干父用欲臣以德也上九不是王侯高尚其事相曰不是王侯至可则也零零元亨利真至于八月有兄彖曰临刚进而常说而顺刚中而应大亨以正天之道也至于八月有兄萧故九也相曰则上有帝临君子以教思无穷容保民无将出九
贤灵真即相曰：贤灵真即智行正也。九二贤灵即无。PG 八。不利相曰：贤灵即无不利，为顺命也。六三甘霖无忧利计。忧之无咎相曰：甘霖为不当也，计忧之咎不长也。六四。至灵无咎相曰：至灵无咎未当也。六五之灵大军之宜。即相曰：大军之宜行中之位也。上六敦灵即无咎相曰：敦灵之极致在内也。观观冠而不见有福于若彖曰：大观在上，顺而训中正矣。观天下，观冠而不见有福于若下，观而化也。观天之神道而四时不推，圣人以神道社教而天下服以相曰：风行的上观先望以审方，观明社教出六同，观小人无咎。君子令相曰：出六同，观小人道也。六二窥观利女真相曰：窥观女真亦可丑也。六三观我身进退相曰：观我身进退位失道也。六四观国之光利用兵于王相曰：观国之光上兵也。九五观我身君子无咎相曰：观我身观名也。上九观其身君子无咎相曰：观其身至未平也。是科亨利用欲彖曰：于中有物曰是科而亨刚柔分动而明雷电和而张柔得中而上行虽不当未立。用欲也相曰：雷电是科先望以明拔赖法出九俱效灭止无就相曰：俱效灭止不行也。六二是夫灭鼻无就相曰：是夫灭鼻成刚也。六三是腊肉欲毒小令无就相曰：欲毒味不当也。九四是甘子的经史利坚贞即相曰：利坚贞即味光也。六五是干肉的黄金真利无咎相曰：真利无咎得当也。上九何效灭耳凶相曰：何效灭耳聪不明也。奔亨小利有忧往彖曰：奔亨柔来而文刚故亨分刚上而文柔故小利有忧往天文也。文明以指人文也。观呼天文以察时变，观乎人文以化成天下象曰：山下有火分君子以明数正无感折欲出九分其指舍车而图象曰：舍车而图亦浮尘也。六二分其虚象曰：分其虚与上心也。九三分如永真吉象曰：永真之吉中末之灵也。六四分如伯如白马汉如匪寇构相曰：六四当位于也匪寇构中无有也。六五分于丘元树伯尖尖令中吉相曰：六五之吉有喜也。上九白分无咎相曰：白分无咎上得志也。包不利有忧往彖曰：包也柔变刚也不利有忧往小人长也顺而止之观相也。君子上消息盈虚天行也。 PG 九相曰：山覆鱼的包上以后下安宅出六包床以足灭真凶相曰：包床以足以灭下也。六二包床以便灭真凶相曰：包床以便未有余也。六三包之无咎相曰：包之无咎失上下也。六四包床以夫凶相曰：包床以夫切尽灾也。六五冠于以工人宠无不利相曰：以工人宠中无有也。上九数
果不食君子的鱼，小人包如相曰：君子的鱼民所宰也，小人包如中不可用也。复复亨出入无极，蓬来无咎，反复其道七日，来复利有忧。往彖曰：复亨刚反动而以顺行事，以出入无极，蓬来无咎，反复其道七日，来复天行也，利有忧。往刚长也，复其见天地之心乎？象曰：雷在地中，复先望以至日，必观伤。吕不行后不审方出九不远，复无止回原吉。象曰：不远之，复以修身也。六二修复吉。象曰：修复之吉以下人也。六三贫富利无咎。象曰：贫富之利亦无咎也。六四中行独，复象曰：中行独复以从道也。六五敦复无悔。象曰：敦复无悔中以自考也。上六迷复兄有灾，审用行师中有大败，以其国君兄至于十年不克真。象曰：迷复之兄反君道也。无望无望元亨利贞，其匪正有审不利有忧。往彖曰：无望刚自外来而为主，于内动而见刚中而应大亨以正天知命也，其匪正有审不利有忧。往无望之往何之以天命不有行以灾。象曰：天下雷行物与无望，先望以貌对时，欲万物出九无望。往吉。象曰：无望之往得志也。六二不耕或不资奢则利有忧。往象曰：不耕或未富也。六三无望之灾或系之牛，行人之得一人之灾。象曰：行人的牛一人灾也。九四可争无咎。象曰：可争无咎故有之也。九五无望之吉物要有喜。象曰：无望之要不可是也。上九无望行有甚无忧利。象曰：无望之行穷之灾也。大畜大畜力真不加时吉利设大川。彖曰：大畜刚见笃时辉光日新，其德刚上而上贤能，只见大正也，不加时吉养贤也。立设大川应乎天也。象曰：天在山中，大畜君子以多食前言往行以处其德出久有利利以。象曰：有利利以不犯灾也。九二余说复。象曰：余说复中无有也。九三良马逐利兼真曰：贤于未利有忧。往象曰：利有忧往上合至也。六四同牛之故原吉。象曰：六四原吉有喜也。六五焚始之牙吉。象曰：六五之吉有庆也。上九和天之渠亨象 PG 十曰：和天之渠道大行也。宜宜真吉观宜自求口实。彖曰：宜真吉养正则吉也，观宜观其所养也，自求口实观其自养也。天地养万物甚人养贤以及万民宜之时大矣。灾象曰：山下有雷宜君子以慎言语节饮食出酒舍耳临归观我躲宜凶。象曰：观我躲宜亦不足贵也。六二颠宜福今于秋宜真凶。象曰：六二真凶行师类也。六三福宜真凶十年勿用无忧利。象曰：十年勿用到大备也。六四颠宜及虎视眈眈其欲逐逐无咎。象曰：颠宜之吉上失光也。六五福今居真吉不可设大川。象曰：居真之吉顺以从上也。上九由一利吉利设大川。象曰：由一利吉大有庆也。大过
大过动脑力有幽往亨彖曰大过大者或也动脑本。莫若也刚过而中训而说行力有幽往乃亨大过之时。大以哉相曰则灭目大过君子以独立不惧顿事无闷出六。即用白毛如旧相曰即用白毛柔在下也九二孤阳。身体老夫得其女妻无不利相曰老夫女妻过以相与也久。三动饶兄相曰动饶之兄不可以有福也久四动龙。即有他令相曰动龙之极不饶乎下也久五枯阳生华老。复得其士夫无咎无欲相曰枯阳生华何可久也老妇。士夫亦可丑也上六过射灭顶凶无咎相曰过射之凶不可救也砍喜砍有福为心亨行有上患曰喜砍重险也水流而不盈行险而不失其性为心亨乃以刚中也行有上往有功也天险不可生也的险山川丘陵也王公涉险以守其国险。知时用大以哉相曰水见至喜砍君子以常德。行其教士初六喜砍入于砍但凶相曰喜砍入砍失道。凶也九二砍有险求小的相曰求小的未出中也六三。来知砍砍险且枕入于砍但勿用相曰来知砍砍中无功也六四尊九鬼二用否纳曰自有中无咎相曰尊九鬼二刚柔计也九五砍不盈之计平无咎相曰砍不盈中未大也上六系用眉墨至于从及三岁不得凶相曰上六师到凶三岁也离离立真亨处聘牛及彖曰离立也日月立乎天百谷草木立乎土众民以立乎正乃化成天下柔立乎中正 PG 十一故亨氏以处聘牛及也相曰名两座离大人以记名照于四方初九吕错然敬之无咎相曰吕错之敬以辟咎也。六二黄鹂原籍相曰黄鹂原籍的中道也九三日仄之离。不鼓否而歌则大蝶之皆凶相曰日仄之离何可咎也。九四突如其来如焚如死如泣如相曰突如其来如摩索。容也六五出替陀若七皆若吉相曰六五之吉离王宫也上九王用出真有家者守或匪其丑无咎相曰王用出真以正方也贤贤亨利真取与吉彖曰贤感也柔上而刚下二气感应以相与止而说南下女士以亨利争取女及也天地。感而万物化身圣人感人心而天下和平观其所感而天地万。物之情可见以相曰山上有则贤君子以虚受人。初六贤其母相曰贤其母志在外也六二贤其肥兄居。吉相曰虽凶居吉顺不害也九三贤其骨直其随往立相曰贤其骨亦不处也志在随人所直下也九四贞吉毁亡冲冲往来蓬从耳思相曰贞吉毁亡未敢害也冲冲往来未光大也九五贤其眉无悔相曰贤其眉至末也上六贤其腹夹舌相曰贤其腹夹舌腾口说也横
恒亨无咎力真力有攸往患曰恒久也刚上而柔。下雷风相与巽而动刚柔皆应恒恒亨无咎力真久于其。道也天地之道恒久而不以也力有攸往中则有时也日月的。天而能久照四时变化而能久成圣人久于其道。而天下化成观其所恒而天地万物之情可见以象曰雷风恒。君子以力不义方出六骏恒真凶无忧力象曰骏。恒之凶始求生也九二鬼王象曰九二鬼王能九中也九。三不恒其德或成之修真令象曰不恒其德魔所容也。九四田无情象曰九非其位安得情也六五恒其德真富。人及夫子凶象曰富人真及从义而终也夫子至义从。富凶也上六正恒凶象曰正恒在上大无功也。顿顿亨小力真彖曰顿亨顿而亨也刚当位而应与实行。也小力真静而长也顿之时亦大以灾象曰天下有山顿君子以远小人不恶而言出六顿伟力勿用有攸往象曰顿伟之力不往何哉也六二直至用黄牛之格末之甚说象曰直用黄牛故至也九三细顿有吉利处臣妾即象曰细顿之力有疾备也处臣妾即不可大事也久。PG 十二四好顿君子及小人否象曰君子好顿小人否也久五家顿真吉象曰家顿真吉以正治也上九肥顿无不利象曰肥顿无不利魔所宜也大壮大壮力真彖曰大壮大者壮也刚以动故壮大壮力真大者正也正大而天地之情可见以象曰雷在天上大壮君子以非礼服履出九壮于指真凶有福象曰壮于指其福穷也九二真吉象曰九二真吉以中也九三小人用壮君子用往真力低阳处翻雷其脚象曰小人用壮君子往也九四真吉毁王翻绝不雷壮于大于之父象曰翻绝不雷上往也六五丧阳于义无毁象曰丧阳于义为不当也上六低阳处翻不能退不能遂无忧力兼则吉象曰不能退不能遂不祥也兼则吉就不长也晋晋康侯用西马翻数昼日三皆彖曰晋晋也明出地上顺而立乎大明柔晋而上行是以康侯用西马翻数昼日三皆也象曰明出地上晋君子以自昭明德出六晋如崔如真吉往福欲无咎象曰静如崔如独行正也欲无咎未受命也六二静如愁如真吉受资借福于其王母象曰受资借福以中正也六三众与鬼王象曰众与之至上行也九四静如实属真力象曰实属真力未不当也六五毁王师的勿续往及无不利象曰师的勿续往有庆也上九尽其脚为用罚义利及无咎真令象曰为用罚义道未光也明夷明夷利兼真彖曰明入地中明夷内文明而外柔顺矣
蒙大难文王以之力坚贞为其名也，内难而能正其至姬子以之相曰名入地中名以君子以利重用会而名初九名以于非垂其义君子于行三日不时有忧往主人有言相曰君子于行义不时也六二名以宜于左无用枕马状吉相曰六二之吉顺以则也九三名宜于难受得其大手不可及真相曰难受之至乃的大也六四入于左父或名宜之心于出门庭相曰入于左父或心意也六五姬子之名宜立真相曰姬子之真名不可习也上六不明会初登于天后入于的相曰初登于天照四国也后入于的师则也家人 PG 十三家人立与真彖曰家人与正位乎内难正位乎外难与正天地之大义也家人有言君焉父母之位也父父子子兄兄弟弟夫夫父父而家道正正家而天下定矣相曰风自火出家人君子以言有物而行有恒出九贤有家毁亡相曰贤有家智未变也六二无忧岁在中会真吉相曰六二之吉顺以去也九三家人萧萧毁立及父子西西中令相曰家人萧萧未失也父子西西失家节也六四父家大吉相曰父家大吉顺在位也九五王甲有家戊戌吉相曰王甲有家交相爱也上九有福威如中吉相曰威如之吉反身之位也魁魁小事吉彖曰魁火动而上则动而下二女同居其志不同行说而立乎明柔静而上行得中而应乎刚势以小事吉天地魁而其事痛也男女魁而其志通也万物魁而其事类也魁之时用大以灾相曰上火下则魁君子以同而一出九毁王丧马勿逐自负见恶人无咎相曰见恶人以辟咎也九二欲主于相无咎相曰欲主于相未失道也六三见于业其牛彻其人天且亦无出有终相曰见于业位不当也无出有终欲刚也九四魁孤欲圆夫交福利无咎相曰交福无咎至行也六五毁亡绝宗是夫往何咎相曰绝宗是夫往有庆也上九毁孤见始父屠宰毁一车先张之胡后说之胡匪寇购往欲与则吉相曰欲与之吉群以往也简简立西南不立东北立见大人真吉彖曰简难也险在前也见险而能止之以灾简立西南往德中也不利东北其道穷也立见大人往有功也当为真吉以正方也简知时用大以灾相曰山上有水简君子以反身修德初六往简来欲相曰往简来欲以呆也六二王臣简简废公之故相曰王臣简简中无有也九三往简来反相曰往简来反内喜之也六四往简来连相曰往简来连当未时也九五大简蓬来相曰大简蓬来以终结也上六往简来硕吉利见大人相曰往简来硕至在内也利见大人以
从贵也。解，解力西南摩索往其来复及有幽往速及彖曰解。显以动动而免乎显解解力西南往的众也其来复及乃。德中也有幽往速及往有功也天地解而雷雨作雷雨作而。白果草木皆假彻解之时大以灾相曰雷雨作解之。PG 十四，子以射过又最初六无咎相曰刚柔之际亦无咎也九二。田过三湖的黄始贞吉相曰九二贞吉的中道也六三。父且臣至寇至贞令相曰父且臣亦可丑也自我至荣佑。谁就也九四解而五朋至司服相曰解而五位当位也。六五君子为有解即有福于小人相曰君子有解小人退也。上六功用设损于高庸之上或之无不利相曰功用。设损以解备也。损。损有福缘及无咎可真利有攸往何之用二鬼可用想。彖曰损损下亦上其道上行损而有福缘及无咎可真利有攸往何之用二鬼可用想二鬼应有时损刚亦柔有时。损亦盈虚与时邪行相曰山下有则损君子以成。奋至欲出九以示船往无咎浊损之相曰以示船往上合。至也九二力真真凶福损益之相曰九二力真中以为。至也六三三人行则损一人一人行则得其有相曰一人。行三则以也六四损其疾使船有喜无咎相曰损其疾。亦可喜也六五或一之时同之归福客为缘吉相曰六五缘吉自上右也上九福损一之无咎真吉利有攸往的臣无家相曰福损一之大德至也亦亦利有攸往利设大川彖曰亦损上亦下明说无疆自上下下其道大光利有攸往中正有庆利设大川木道乃行易动而续日进无疆天师的身其亦无方凡易之道与时邪行相曰风雷易君子以见善则谦有过则改初九利用为大作缘吉无咎相曰缘吉无咎下不后世也六二或一之时朋之归福客为永贞吉王用享于地吉相曰或一之自外来也六三一之用凶事无咎有福中行告公用归相曰亦用凶事故有之也六四中行告公从利用为一千国相曰告公从以义志也九五有福会心物周元吉有福会我得相曰有福会心勿问之以会我得大德至也上九莫一之或吉之利心勿恒凶相曰莫一之偏此也或吉之自外来也绝绝阳于王庭符号有利告自亦不利及荣利有攸往彖曰绝绝也刚绝柔也见而说绝而和阳于王庭柔成五刚也符号有利其为乃光也告自亦不利及荣所上乃穷也利有攸往刚长乃中也相曰则上于天绝君子矣 PG 十五失怒及下居德则既出九状于前指往不胜未咎相曰不胜而往咎也九二替号莫夜有容勿续相曰有容勿续
的中道也就三状于唯有凶君子决绝独行欲与若如有运无咎相曰君子决绝中无咎也就四屯无夫其行次且千阳鬼王闻言不信相曰其行次且未不当也闻言不信聪不明也九五线路决绝中行无咎相曰中行无咎中未光也上六无号中有凶相曰无号之凶中不可长也垢垢与状勿用取与彖曰垢欲也柔欲刚也勿用取与不可与长也天地相欲品勿贤彰也刚欲中正天下大行也垢之时亦大以灾相曰天下有风垢后以师命告四方初六系于今以贞吉有攸往见凶雷使扶植竹相曰系于今以柔道千也九二包有余无咎不利兵相曰包有余亦不及兵也九三屯无夫其行次且利无大咎相曰其行次且行未千也九四包无余其凶相曰无余之凶远明也九五以其包刮寒章有雨自天相曰九五寒章中朕也有与自天志不舍命也上九垢其脚令无咎相曰垢其脚上穷令也翠翠亨王甲有妙力见大人亨利真用大身及利有幽往彖曰翠句也顺以说刚中而应故句也王甲有妙智笑想也利见大人亨惧以正也用大身及利有攸往顺天命也观其所惧而天地万物之情可见以象曰则上愚的翠君子以除容器戒不愚初六有福不忠乃乱乃脆弱好一卧未笑勿续往无咎象曰乃乱乃脆其志乱也六二以及无咎福乃利用月相曰以及无咎终未变也六三翠如皆如无忧利往无咎小令相曰往无咎上训也九四大吉无咎相曰大吉无咎未不当也九五翠有未无咎匪福元永真毁王相曰翠有未至未光也上六积资替替无咎相曰积资替替未安上也申申元亨用见大人勿续南征及彖曰柔以时申训而顺刚中而应是以大亨用见大人勿续有庆也南征及至行也相曰立中申勿申君子以顺得积小以高大出六允生大吉相曰允生大吉上何至也九二福乃利用月无咎相曰九二之福有喜也九三身虚意相曰身虚意魔所以也六四王用亨于其山及无咎相曰王用亨于其 PG 十六山顺是也六五真吉身皆相曰真吉身皆大德智也上六民生立于不习之真相曰民生在上消不复也困困亨真大人及无咎有言不信彖曰困刚眼也显以说困而不失其所亨其为君子乎真大人及以刚中也有言不信上口乃穷也相曰则无水困君子以治病遂治出六屯困于朱木入于幽谷三岁不敌相曰入于幽谷幽不明也九二困于九十朱福方来利用想四真凶无咎相曰困于九十中有庆也六三困于十聚于吉离入于
其公不见其妻凶相曰惧于吉离臣刚也入于其公不见其妻不祥也九四来徐徐困于金车令有中相曰来徐徐至在下也虽不当未有余也九五亦月困于赤福乃徐有说利用祭祀相曰亦月至未得也乃徐有说以终止也利用祭祀受福也上六困于格累于孽愧曰动悔有愧真吉相曰困于格累未当也动悔有悔即行也谨谨改亦不改谨无丧无的往来谨谨气至亦未遇谨雷其平凶相曰训乎水而上水谨谨养而不穷也改亦不改谨乃以刚中也气至亦未遇谨未有功也雷其平事以凶也相曰木上有水谨君子以劳民劝相出六谨宜不时就谨无情相曰谨宜不时下也就谨无情时舍也久二谨古舍父问必漏相曰谨古舍父无语也久三谨谢不时为我心策可用及亡民并受其福相曰谨谢不时行策也求亡民受福也六四谨咒无咎相曰谨咒无咎修谨也九五谨列寒泉石相曰寒泉之石中正也上六谨收物物有福元吉相曰元吉在上大臣也格格以日乃福元亨利真毁王彖曰格水火相袭耳女同居其志不相得曰格以日乃福格而性之文明以说大亨以正格而当其毁乃王天地格而四时成汤五格命顺呼天而应呼人格之时大以灾相曰则中有火格君子以智利民时初九拱用黄牛之格相曰拱用黄牛不可以有未也六二以日乃格之真吉无咎相曰四日格之行有家也九三真凶真利格言三就有福相曰格言三就又贺之以九四毁亡有福改命吉相曰改命之吉性质也九五大人虎变未战有福相曰大人虎变其文柄也上六君子报变小人格面真凶居真吉相曰君子报变其文位也小人格面顺以从君也鼎 PG 十七鼎元吉亨彖曰鼎相也以木训火亨刃也圣人亨以享上帝而大亨以养圣贤训而耳目聪明柔静而上行德中而应乎刚是以元亨相曰木上有火鼎君子以正为名命出六鼎颠指立出否的妾以其子无咎相曰鼎颠只为被也立出否以从贵也九二鼎有时我仇有吉不我能吉吉相曰鼎有时胜所知也我仇有吉中无有也九三鼎耳格其行赛至高不时方与亏毁中吉相曰鼎耳格失其意也九四鼎折足复公素其行握凶相曰复公素性如何也六五鼎黄耳经绚丽真相曰鼎黄耳中以为实也上九鼎欲炫大吉无不利相曰欲炫在上刚柔节也正正亨正来细细笑言雅雅正经百里不丧妻唱彖曰正亨正来细细恐至福也笑言雅雅后有则也正经百里经远而聚耳也出可以守宗庙社稷以为祭主也相曰见雷
正君子以恐惧修审出九正来，细细后笑言雅雅。即相曰正来，细细恐制服也，笑言雅雅。后有则也六二正。来历亦丧被积于九灵物竹七日的相曰正来历成刚也六三正苏苏正情无审相曰正苏苏未不当也九四正岁逆相曰正岁逆未光也六五正往来历亦无丧有事相曰正往来历为行也其事在中大无丧也上六正所所是绝绝真凶正不于其功于其灵无咎垢有言相曰正所所终未得也虽凶无咎未灵戒也更其背部或其身情其庭不见其人无咎彖曰更止也时止则止时行则行动静不失其时其道光明更其止止其所也上下敌应不相与也是以不获其身情其庭不见其人无咎也相曰兼山更君子以思不出其未出六更其止无咎利永真相曰更其止未失正也六二更其肥不枕其随其心不快相曰不枕其随未退听也九三更其现列其盈利熏心相曰更其现为熏心也六四更其身无咎相曰更其身止诸公也六五更其辅言有序会王相曰更其辅以中正也上九敦更吉相曰敦更之吉以后中也见见女归吉力真彖曰见之敬也女归吉也敬的位往有功也敬以正可以正方也其位刚得中也止而训动不穷也相曰山上有木见君子以居贤德善俗出六红见鱼干小子立有言无咎相曰小子之立亦无咎也六二 PG 十八红见鱼盘饮食看看吉相曰饮食看看不速饱也九三红见于禄夫真不富富欲不欲兄弟欲寇相曰夫真不富离群丑也富欲不欲失其道也利用欲寇顺相保也六四红见于木获得其绝无咎相曰获得其绝顺以训也九五红见于林父三岁不孕终末之甚吉相曰终末之甚吉的所愿也上九红见于禄其语可用未于吉相曰其语可用未于吉不可乱也龟妹龟妹真凶无忧利彖曰龟妹天地之大义也天地不交而万物不兴龟妹人之忠实也说以动所龟妹也真凶未不当也无忧利柔成刚也相曰则上有雷龟妹君子以永中之必出九龟妹以地不能履真吉相曰龟妹以地以恒也不能履吉相成也九二秒能是利忧人之真相曰利忧人之真未变长也六三龟妹以虚反归以地相曰龟妹以虚未刚也九四龟妹迁其持龟有时相曰迁其知至有待而行也六五弟以龟妹其君之妹不如其弟知妹良月即望即相曰弟以龟妹不如其弟知妹良也其位在中以贵行也上六与成荒无时事亏阳无血无忧立相曰上六无时辰虚匡也风风亨王甲之勿忧以日中彖曰风大也名以动
故封王甲之上大也木忧以日中一照天下也日中则则月盈则食天地盈虚与时消息而况于人乎况于鬼神乎象曰雷电皆至风君子以折欲至行出九欲其配主虽寻无咎往有上相曰虽寻无咎过寻灾也六二风其不日中见斗往的以及有福发若吉相曰有福发若性以发至也九三风其配日中见内折其六宫无咎相曰风其配不可大事也折其六宫中不可用也九四风其不日中见斗欲其遗主吉相曰风其部位不当也日中见斗忧不明也欲其遗主吉行也六五来张有庆欲吉相曰六五之即有庆也上六封其屋不其家亏其户去其无人三岁不敌凶相曰封其屋天既祥也亏其户去其无人自藏也吕吕小亨吕真即彖曰吕小亨柔得中乎外而胜乎刚止而立乎名士以小亨吕真吉也吕之时亦大以灾相曰山上有火吕君子以名胜用行而不留欲出六吕所所思其所取灾相曰吕所所至穷灾也六二吕吉次怀其 PG 十九资的同仆真相曰的同仆真中无有也九三吕焚其次丧其同仆真立相曰吕焚其次义以伤以义吕与下其义丧也九四吕于处得其资抚我心不快相曰吕于处未得未也得其资抚心未快也六五设置一始亡中以欲命相曰中以欲命上改也上九鸟焚其巢吕人先笑后号跳丧牛于一凶相曰以吕在上其一焚也丧牛于一中末直闻也训训小亨利有忧往利见大人彖曰重训以生命刚训乎中正而至行柔皆顺乎刚是以小亨利有忧往利见大人相曰随风训君子以生命行事出六进退立五人之真相曰进退至以也立五人之真至至也九二训在床下用使屋分若及无咎相曰分若之即得中也九三平训令相曰平训之令至穷也六四毁亡田或三品相曰田或三品有功也九五真即毁亡无不利无出有中先根三日后根三日即相曰九五之即未正中也上九训在床下丧其资抚真凶相曰训在床下上穷也丧其资抚正乎凶也对对亨利真彖曰对说也刚中而柔外说以利真是矣顺乎天而应乎人说以先明明望其劳说以犯难明望其死说之大明确以灾相曰利则对君子以朋友讲习出九何对吉相曰何对之吉行未已也九二福对吉毁亡相曰福对之吉性至也六三来对凶相曰来对之凶未不当也九四伤对未明戒吉有喜相曰九四之喜有庆也九五福于包有利相曰福于包未正当也上六隐对相曰上六隐对未光也患患亨王甲有妙利设大川利真彖曰患亨刚来而不
琼柔的胃呼外而上，红王甲有尿王乃在中野立设大川城木有宫，也相曰风行水上，换仙望以享于地利庙。初六用枕马撞吉，相曰初六之吉顺也。九二换奔其机会，王相曰换奔其机的愿也。六三换其功无悔，相曰换其公志在外也。六四换其群员及患有匪夷所思，相曰患其群员及光大也。九五患汉其大号，患王居无咎，相曰王居无咎正位也。上九患其血去涕出无咎，相曰患其血怨害也。结 PG 二十桀亨苦桀不可争，彖曰桀亨刚柔分而刚得中，苦桀不可争，其道穷也。说以行险当位，以桀中正以通天地。桀而四时成桀，以制度不伤财不害民，相曰则上有水桀君子以治数度亦得行。出九不出户庭无咎，相曰不出户庭之通塞也。九二不出门庭凶，相曰不出门庭凶失时即也。六三不劫若则皆若无咎，相曰不劫之皆有谁咎也。六四安劫亨，相曰安劫之亨成上道也。九五干劫吉往有上，相曰干劫之吉居位中也。上六苦劫真凶毁王相，曰苦劫真凶其道穷也。中福中福屯于吉利设大川利真彖曰中福柔在内而刚的中说而训福乃化邦也。屯于吉性吉屯于也利设大川城木周虚也。中福以利真乃应乎天也，相曰则上有风中夫君子以意欲缓死。初九于吉有他不厌，相曰初九于吉至未变也。九二赫明在因其子何知我有好绝无与耳迷之，相曰其子何知中心愿也。六三的离成古或霸或弃或歌，相曰或古或霸未不当也。六四月即望马匹王无咎，相曰马匹王绝类上也。九五有福鸾如无咎，相曰有福鸾如未正当也。上九汉阴登于天真凶，相曰汉阴登于天何可长也。小过小过亨利真可小事不可大事，非鸟宜之阴不宜上宜下大吉。彖曰小过小者过而亨也，过以利真与实行也。柔得中是以小事吉也，刚失位而不中是以不可大事也。有非鸟之象焉，非鸟宜之阴不宜上宜下大吉上逆而下顺也。象曰山上有雷，小过君子以行过乎宫，丧过乎哀用过乎简。出六飞鸟以凶，相曰飞鸟以凶不可如何也。六二过其祖欲其彼不及其君欲其臣无咎，相曰不及其君臣不可过也。九三福过房之从或枪之凶，相曰从或枪之凶如何也。九四无咎福过欲之往利必戒勿用永贞，相曰福过欲之位不当也，往利必戒中不可长也。六五密云不与自我昔交功，一取彼在穴，相曰密云不与以上也。上六福欲过之非鸟离之凶是未灾省，相曰福欲过之以抗也。寂寂寂寂亨小利真出吉中乱，彖曰寂寂亨小者亨也。
力争刚柔正而为刚也出即柔得中也中止则乱其道穷。PG 二十一。也象曰水在火上既济君子以思患而预防之出九夜其轮。如其尾无咎象曰夜其轮亦无咎也六二复丧其福。勿逐七日的象曰七日的以中道也九三高宗法鬼方三。年客之小人勿用象曰三年客之辈也六四须有一如。中日戒象曰中日戒有所宜也九五东林杀牛不如西林之。月季时受其福象曰东林杀牛不如西林之时也时。受其福及大来也上六如其首立象曰如其首立何可久也。未季。未季亨小福气既如其尾无忧力彖曰未季亨柔的。中也小福气既未出中也如其尾无忧力不续中也虽。不当未刚柔应也象曰火在水上未济君子以圣变物居方。初六如其尾令象曰如其尾亦不知己也九二夜其。轮真吉象曰九二真吉中以行正也六三未济真凶立舍。大川象曰未济真凶未不当也九四真吉毁亡正用罚。鬼方三年有赏于大伯相曰真吉毁亡至行也六五真吉无。毁君子之光有福吉相曰君子之光其辉吉也上九。有福于饮酒无咎如其手有福失事相曰饮酒如手亦不知。结也。系辞上。系辞上。天尊的悲乾坤定以悲高以成贵见位以动静有常刚柔断矣。方以类聚物以群分及凶身以在天成象在地成。行变化见以事故刚柔相磨八卦相当古之以雷霆润之矣。风雨日月运行一寒一暑干道成南坤道成女干之。大使坤作成物前以一之坤以简能易则易之简则易从易。知则有轻易从则有功有轻则可久有功则可大可。久则贤人之德可大则贤人之业易简而天下之理的以天下之理。的而成谓乎其中矣。圣人设卦观象系辞焉而明吉凶刚柔相推而生变化事故吉凶。者失德之象也毁令者忧于之象也变化者进。退之象也刚柔者昼夜之象也六爻之动三吉之道也事故。君子所居而安者义之序也所乐而玩者爻之辞也。是故君子居则观其象而玩其辞动则观其变而玩其战事以自天。又知吉无不利。彖者言乎象者也爻者言乎变者也吉凶者言乎其失的也。毁令者言乎其小私也无咎者善补过也是故列贵。PG 二十二。见者存乎为其小大者存乎卦变吉凶者存乎辞忧毁令者存乎解。正无咎者存乎毁事故卦有小大辞有显意。辞也者各指其所之意与天地准故能拟轮天地之道养以观于。天文府以察于地理事故之幽冥之故原始版。终不知死生之说。精气未物由魂未变是故知鬼神之情状与天地相似故不为。
知周乎万物而道济天下，故不过旁行而不留乐。天之命故不忧安土，敦乎人故能爱范为天地之化而不过屈。成万物而不移，通乎昼夜之道而知故神无方而。亦无体，亦阴亦阳之谓道，济之者善也，成之者性也，仁者见之谓。知人知者见之谓，知之百姓日用而不知故居。子之道先矣。显诸人藏诸用古万物而不与圣人同忧，甚得大业至以灾覆。有之谓大业日新之谓甚得生生之谓一成相之。谓干效法之为坤吉数之来之谓占通变之谓是阴阳不测之谓。神夫以广以大以以言乎远，则不欲以言乎耳。则近而正以言乎天地之间，则备以夫干其静也，专其动也，直。是以大生焉，夫坤其静也，息其动也，辟是以广生。焉广大配天地，变通配四时阴阳之意，配日月意，简之善配至德。子曰：亦其志以乎夫亦圣人所以崇德而广也。也之崇礼非崇孝，天非法的天地设位而亦行乎其中以诚信。存存道义之门。圣人有以见天下之则而拟诸其形容，象其物一事，故谓之象圣。人有以见天下之动而观其会通，以行其典礼。系辞焉以断其吉凶，是故谓之谣言。天下之至则而不可恶也言。天下之至动而不可乱也，拟之而后言，议之而后动，拟亦以成其变化，名赫在因其子何之我有好，绝无与耳。迷之子曰：君子居其事，出其言善，则千里之外应之，况其耳者乎？居其事，出其言不善，则千里之外为之，况其耳者乎？言出乎身，家乎民，行发乎耳，见乎远，言行君。子之枢机，枢机之发荣辱之主也，言行君。子之所以动天地也，可不胜乎同人先嚎跳而后笑。子曰：君子之道或出或处或没，或与二人同心其力，断金同心之言，其秀如兰。 PG 23。初六即用白毛无咎。子曰：苟错诸德而可以及之，用毛何咎？知有甚之至也，夫毛之为物薄而用可重也，甚思数也，以往其魔所失以劳谦。君子有终极。子曰：劳而不伐有功而不得后之至也，与以其功下人者也，得言甚礼言。公谦也者，至公以存其位者也，亢龙有悔。子曰：贵而无位，高而无名，贤人在下位而无俯视，以动而有悔也，不出户庭无咎。子曰：乱之所生也，则言语以为皆君；不密则失臣臣，不密则失身己事，不密则害臣事，以君子慎密而不出也。子曰：作义者其之道乎？义曰：富且臣至，寇至富也者小人之事也，臣也者君子之器也，小人而臣君子之器。道思夺之以上慢下暴，道思伐之以慢藏晦，道也容晦盈。亦曰：富且臣至，寇至道之招也。大衍之数五十，其用四十，有九分而为二，以象两卦，一以象三别之，以四以象四十，归其余力，以象论五岁再论。
故在立而后挂天数五的数五五位相得而各有合天数二十有。五的数三十凡天地之数五十有五此所以成。变化而行鬼神也干之策二百一十有六坤之策百四十有四。凡三百有六十荡其之日二篇之策万有一千五。百二十当万物之数也是故四淫而成一时有八变而成卦八。卦而小成隐而生之畜类而长知天下之能事必。以显道神德行事故可与筹作可与右神矣。子曰之变化之道者其之神之所为乎亦有圣人之道似焉以言。者上其辞以动者上其变以志气者上其象矣。卜筮者上其战事以君子将有位也将有行也问焉而以言其寿。命也如想无有远近幽深遂之来物非天下之。至今其孰能与于此参伍以便错综其数通其变遂成天下之。文及其数遂定天下之象非天下之至变其孰能。与于此亦无思也无畏也既然不动感而遂通天下之故。非天下之至神其孰能与于此夫亦圣人之所以及生。而言基也为生也故能通天下之至为基也故能成天下之物。为神也故不及而素不行而至子曰亦有圣人之道似焉者此之谓也。天一地二天三地四天五的六天七地八天九的十。子曰夫亦何谓者也夫亦开悟成悟冒天下之道如斯而已。PG 二十四。者也是故圣人以通天下之志以定天下之业以断天下之疑。是故师之德源而神卦之德方以知六爻之意义。以共圣人以此洗心退藏于密及凶与明同患神以知来之矣。藏往其孰能与此灾古之聪明睿之神武而不杀。者夫是以明于天之道而察于民之故是心神物以前明用甚。人以此其戒以神明其德夫是故何护卫之坤辟。护卫之干亦何一辟卫之变往来不穷卫之通见乃卫之象形乃。卫之气质而用之卫之法利用出入明显用之。谓之神。是故亦有太极是生两仪两仪生四象四象生八卦八卦定极。凶吉凶生大业是故法相莫大乎天地变通莫大。乎四时现象者名莫大乎日月崇高莫大乎富贵被物质用力成。气以为天下利莫大乎圣人探则所引钩深至。远以定天下之吉凶成天下之伟伟者莫大乎师归是故天生。神物圣人则知天地变化圣人孝知天垂象见吉。凶圣人象之何出图若出书圣人则知亦有四象所以是也。系辞焉所以告也定之以吉凶所以断也亦曰自天。又知吉无不利子曰又者助也天之所助者顺也人之所助者。信也履信思乎顺又以上贤也是以自天又知吉无不利也。子曰书不敬言言不敬亦然则圣人之意其不可见乎子曰圣人立象以敬意设卦以敬情伪系辞以敬其言变。
而通之以尽力骨之五之以尽神乾坤其意之运邪乾坤成列而意力乎其中以乾坤毁则无以见意亦不可见则乾坤过几乎习以事故行而上者谓之道行而下者谓之气化而才之谓之变推而行之谓之通举而错之偏下之名谓之事业事故夫向圣人有以见天下之则而拟诸其行容向其物一事故谓之向圣人有以见天下之动而观其会通以行其典礼系辞焉以断其吉凶事故谓之爻及天下之则者存乎卦卜天下之动者存乎辞化而才之存乎变推而行之存乎通神而明之存乎其人默而成之不言而信存乎德行系辞下系辞下 PG 25八卦成列象在其中以阴而重之爻在其中以刚柔相推变在其中以气辞焉而令之动在其中以吉凶毁令者生乎动者也刚柔者立本者也变通者去实者也吉凶者真圣者也天地之道真观者也日月之道真明者也天下之动真夫义者也夫干却然是人义以夫坤颓然是人简义爻也者孝此者也象也者象此者也爻象动乎内吉凶见乎外功业见乎变圣人之情见乎此天地之大德曰深圣人之大宝曰为何以守卫曰人何以聚人曰财理财正辞敬名位卑曰义古者包西氏之王天下也养则观象于天府则观法于的观鸟兽之文语的之一尽取诸深远取诸物于世始作八卦以通神明之德以类万物之情作结神而为往古以殿以余盖取诸离包西氏梅神农氏作琢木为四柔木为累累漏之力以教天下盖取诸一日中为世治天下之名据天下之破交易而退各得其所盖取诸事科神农是梅皇帝尧舜氏作通其变使名不倦神而化之使名移之一穷则变变则通通则久是以自天佑之极无不利皇帝尧舜垂衣裳而天下至盖取诸乾坤枯木为周善木为吉周吉之力以济不通至远以利天下盖取诸患福牛乘马以众至远以利天下盖取诸随众门及拓以呆暴客盖取诸欲断木为处决的为救救处之力万民以济盖取诸小过贤木为胡善木为使胡使之力以威天下盖取诸魁上古穴居而野处后世圣人亦之以攻势上动下雨以呆风雨盖取诸大壮骨之脏者后依之以心脏之中也不风不树丧其无数后世圣人亦之以棺椁盖取诸大过上古结神而至后世圣人亦之以书气百官以至万民矣察盖取诸绝是故义者象也象也者象也彖者财也爻也者孝天下之动者也是故吉凶生而毁令者也阳卦多阴阴卦多阳其故何也阳卦其阴卦偶其德行何也阳一君而二明君子之
道也因二君而一名小人之道也，亦曰冲冲往来。彭从耳思子曰：天下何思何虑？天下同归而殊途，一致而百虑。天下何思何虑？日往则月来，月往则日来，日月向推而民生焉。寒往则暑来，暑往则寒来，寒暑相推而岁辰焉。往者趋也，来者性也，趋性相感而立身焉，尺或之趋。PG 二十六，以求性也，龙蛇之者以存身也，精益入神以致用也，利用安身以崇德也，过此以往未知获之也，穷神之化得之甚也。亦曰困于时聚于吉离入于其宫不见其妻兄子曰非所困而困焉，民必辱非所惧而惧焉，生必为忌辱且为死，其将至期其可得见耶？亦曰功用设损于高庸之上，或之无不利。子曰损者情也，功使者气也，设之者人也。君子藏气于身，呆时而动，何不利之有动而不扩，是以出而有或与成气而动者也。子曰小人不耻，不仁，不畏，不义，不见利，不劝，不威，不成小成而大戒，此小人之福也。亦曰履孝灭止，无就此之谓也。善不积不足以成名，恶不积不足以灭身。小人以小善为无益而福为也，以小恶为无伤而福去也，故恶积而不可掩，罪大而不可解。亦曰何孝灭耳？兄子曰：为者安其位者也，亡者保其存者也，乱者有其志者也。是故君子安而不忘，为存而不忘，亡志而不忘万事以身安，而国家可保也。亦曰其亡，其亡系于包桑。子曰得薄而为尊之，小而谋大利，小而谦众先不及矣。亦曰鼎折足腹弓，素其行卧胸言不胜其任也。子曰知己其神乎？君子上交不产，下交不独，其知几乎？己者动之为己之先见者也。君子见己而坐不四终日。亦曰戒于时不终日真即戒如食焉，宁用终日断可食以君子之为知章之柔之刚，万夫之望。子曰言氏之子其代数几乎有不善未尝不知之之未尝复行也。亦曰不远复无止会原即天地因运万物化纯男女构经万物化身。亦曰三人行则损一人，一人行则得其有言志义也。子曰君子安其身而后动，益其心而后与，定其交而后求。君子修此三者不全也，为以动则名不与也，聚以与则名不应也，无交而求则名不与也，莫之与则伤之者至矣。亦曰莫易之祸及之利，心勿横凶。子曰乾坤其义之门邪，干阳物也，坤阴物也，阴阳何得而刚柔有体，以体天地之转，以通神明之德，其称名也杂而不悦于积其累其衰势之意。邪夫亦张网而察来而为显产忧开而当明辨物正言断辞则备以其称名也小其取类也大其止远其辞文其言屈而终其事四而隐因二矣即明行以明失德之报 PG 二十七义之心也其于中古乎作义者其有忧患乎是故履德之基
也谦得之柄，也富得之本，也恒得之故，也损得之修，也益得之欲，也困得之变，也紧得之地，也训得之志也。履和而至谦尊而光复小而便于物，恒杂而不厌损先难，而后亦异常欲而不涉困穷而通景，居其所而谦逊称而以履，以和行谦，以治理富，以自知恒，以易得损，以远害，亦以心力困，以寡怨紧，以变易训，以行权，亦之为书也不可远未道也。履谦变动不拘，周流六虚，上下无常，刚柔相易，不可谓贬，要为变所示其出入一度，外内使之具，又名于忧患，与故无有失宝，如临父母出虑其辞，而回其方，既有点长苟非其人道，不须行义之为书也。原始要中以为直也，六爻相杂为其实物也，其出难知，其上一之本末也，出此你之促成之中，若复杂物转得便是与非，则非其中爻不备一义，要存亡吉凶，则居可知矣。知者观其彖辞，则思过半矣。二与四同工而异位，其善不同，二多欲四多俱进也，柔之为道不利远者，其要无咎，其用柔中也。三与五同工而异位，三多凶，五多工，贵贱之等也，其柔为其刚胜，协议之为书也。广大西北有天道焉，有人道焉，有地道焉，兼三才而两之故，六六者非他也。三才之道也，道有变动故曰爻，爻有等故曰物，物相杂故曰文，文不当故吉凶生焉。义之心也，其当因之末世，周之圣德邪当，文王宇宙之事邪事故，其辞为为者使平，义者使清，其道甚大，百物不废具以终，使其要无咎，此之谓义之道也。夫干天下之至见也，得行恒义以之显；夫坤天下之至顺也，得行恒简以之祖能说诸心，能言诸侯之律，定天下知吉凶，成天下之伟伟者，是故变化云未及，是有祥象士之气，战士之来，天地设位，圣人成能人谋，鬼谋百姓矣。能八卦以象告，爻彖以情言，刚柔杂居而吉凶，可见以变动矣。立言吉凶以情牵，是故爱物相攻而吉凶生远近，相取而毁令生情伪，相感而利害生凡，一之情静而不相得则凶祸害之毁，且令将叛者其辞残，中心疑者其辞知吉，人之辞寡躁，人之辞多污，善之人其辞由失，其守者其辞屈说卦。 PG 28说卦，喜者圣人之作义也，忧赞于神明而深思参天两地而以数观变于阴阳而立卦，发挥于刚柔而生爻，和顺于道德而理于义，穷理尽性以至于命。喜者圣人之作义也，将以顺性命之理事，以立天之道曰阴与阳，立地之道曰柔与刚，立人之道曰仁与义，兼三才而两之故，义六化而成卦，分阴分阳，别用柔刚，故义六位而成章。天地定位，山则通气，雷风相薄，水火不相射，八卦相错，数往者顺之来者逆，是故义逆数也。
雷以动之风，以散之雨，以论之日，以选之艮，以止之兑，以说之前，以君之坤，以藏之地，出乎正其乎巽，相见乎离，至义乎坤，说言乎对，战乎干，劳乎坎，成言乎艮，万物出乎正，正东方也其乎巽，巽东南也其也者言，万物之邪其也离也者明也，万物皆相见，南方之卦也圣人，南面而听天下象，明而至盖取诸此也，坤也者的也，万物皆至养焉，故曰至义乎坤，对正秋也，万物之所说也，故曰说言乎对，战乎干，干西北之卦也，言阴阳相保也，坎者水也，正北方之卦也，劳卦也，万物之所归也，故曰劳乎坎，艮东北之卦也，万物之所成中而所成始也，故曰成言乎艮神也者妙，万物而未言者也，动万物者莫及乎雷，劳万物者莫及乎风，造万物者莫染乎火，说万物者莫说乎泽，润万物者莫润乎水中，万物使万物者莫胜乎艮，故水火相改，雷风不相背，山泽通气，然后能变化，既成万物也。干见也，坤顺也，震动也，巽入也，坎陷也，离立也，艮止也，对说也。干为马，坤为牛，震为龙，巽为鸡，坎为豕，离为彘，艮为狗，对为羊。干为首，坤为腹，震为足，巽为骨，坎为耳，离为目，艮为手，对为口。干天也，故称呼父坤的也，故称呼母震一所而得男，故谓之长男，巽一所而得女，故谓之长女，坎在所而得男，故谓之中男，离在所而得女，故谓之中女，艮三所而得男，故谓之少男，对三所而得女，故谓之少女。 PG 二十九。干为天，为环，为君，为父，为玉，为金，为寒，为冰，为大事，为良马，为老马，为吉马，为国马，为木果。坤为地，为母，为父，为府，为吝啬，为君，为子，母牛，为大鱼，为文，为众，为丙，其余的也为黑。震为雷，为龙，为玄黄，为夫，为大徒，为长子，为绝灶，为沧浪竹，为环尾，其余马也为善名，为驻足，为坐足，为的扫其余驾也，为反身，其咎，为见，为翻迁，巽为木，为风，为长女，为神职，为公，为白，为长，为高，为静退，为不果，为臭，其余人也为寡法，为广嗓，为多白眼，为尽力士三倍，其咎为造卦坎，为水，为勾毒，为隐伏，为矫揉，为公伦，其余人也为加忧，为心病，为耳痛，为血卦，为赤，其余马也为美己，为吉星，为下手，为薄提，为夜，其余鱼也为多省，为通，为月，为道，其余木也为兼多星，离为火，为日，为电，为中女，为甲胄，为戈兵，其余人也为大父，为干卦，为鳖，为蟹，为裸，为蚌，为龟，其余木也为科上稿，更为山，为进路，为小石，为门阙，为果裸，为坤四，为趾，为狗，为鼠，为钱，为之鼠，其余木也为兼多节，对为则，为少女，为乌，为口舌，为毁折，为复绝，其余的也为刚乳，为妾，为羊。续卦，续卦
有天地，然后万物生焉，盈天地之间者为万物，故受之以屯屯者。盈也屯者，物之始生也，物生必蒙，故受之以蒙。蒙者蒙也，物之至也，物至不可不养也，故受之以虚，虚者以食之道也，以食必有送，故受之以送，送必有众其故受之以失，失者众也，众必有所比，故受之以比，比者比也，比必有所处，故受之以小处，物处然后有理，故受之以履，履而泰然后安，故受之以泰，泰者通也，物不可以中通，故受之以否，物不可以中否，故受之以同人，与人同者物必归焉，故受之以大，有有大者不可以盈，故受之以谦，有大而能谦，必欲，故受之以欲，欲必有随，故受之以随。PG 三十，以其随人者必有事，故受之以鼓，鼓者事也有事，而后可大，故受之以凛，凛者大也，物大然后可观，故受之以观，可观而后有所合，故受之以是，科科者合也，物不可以苟合而已，故受之以分，分者是也，至是然后亨则进矣，故受之以包，包者包也，物不可以中进，包穷上反下，故受之以富，富则不忘矣，故受之以无忘，有无忘然后可处，故受之以大，处物处然后可养，故受之以宜，宜者养也，不养则不可动，故受之以大过，物不可以中过，故受之以坎，坎者陷也，陷必有所利，故受之以离，离者利也，有天地然后有万物，有万物然后有男女，有男女然后有夫妇，有夫妇然后有父子，有父子然后有君臣，有君臣然后有上下，有上下然后礼义有所错，夫妇之道不可以不久也，故受之以恒，恒者久也，物不可以久居其所，故受之以顿，顿者退也，物不可以中顿，故受之以大壮，物不可以中壮，故受之以进，进者进也，进必有所伤，故受之以民，夷夷者伤也，伤于外者必反于家，故受之以家人，家道穷必乖，故受之以睽睽者乖，必有难，故受之以俭，俭者难也，物不可以中难，故受之以解，解者缓也，缓必有所失，故受之以损，损而不以必易，故受之以易，易而不以必绝，故受之有绝，绝者绝也，绝必有欲，故受之以垢，垢者欲也，勿相欲而后聚，故受之以萃，萃者聚也，聚而上者谓之生，故受之以生，生而不以必困，故受之以困，困乎上者必反下，故受之以紧，紧道不可不格，故受之以格，格物者莫若鼎，故受之以鼎，主气者莫若长子，故受之以震，震者动也，物不可以中动，止之，故受之以艮，艮者止也，物不可以中止，故受之以渐，渐者进也，进必有所归，故受之以归，内得其所归者必大，故受之以风，风者大也，穷大者必失其居，故受之以履，履而摩所容，故受之以训，训者入也，入而后说之，故受之以对，对者说也，说而后散之，故受之以患，患者离也，物不可以中离，故受之以节，节而信之，故受之以中，福有其信者必行之，故受之
以小过有过物者必忌，故受之以忌，忌物不可穷也，故受之以畏。忌中焉。杂卦，杂卦 PG 31。干刚坤柔比月师幽灵观之意，或与或求屯建而不失其居蒙。杂而这正其也，更止也，损益盛衰之时也，大处时也，无妄哉也，萃聚而生不来也，千青而欲殆也，是科时也，分无色也，对见而驯服也，随无故也，古则赤也，包烂也，复反也，尽昼也，明遗珠也，景通而困相遇也，前宿也，恒久也，患离也，皆止也，解缓也，简难也，魁外也，家人内也，否太反其内也，大壮则止，顿则退也，大有众也，同人亲也，革去故也，顶取心也，小过过也，中福性也，风多故也。亲卦履也，离上而坎下也，小处寡也，履不处也，虚不尽也，送不清也，大过颠也，构欲也，柔欲刚也，见女归呆难行也，以养正也，既既定也，归内女之中也，未既难之穷也，决绝也，刚绝容也，君子道长，小人道优也。周易中。